哎呦，老张啊，你一直在这儿等我呢。嗨，我这不是怕您找不着吗？来，就这儿，就这儿，就这儿到了。哎，走走走走走。不好找吧？挺好找的，还行。师傅，老张啊，这样啊，您先尝尝我这茶，刚泡的。哎，洞顶乌龙。是吗？哎，您先尝尝怎么样？嗯，还行吧。好茶，好茶呀！您坐，您坐。您再看看我给您预备的这些菜啊，走。哟，哎呀呀！怎么样？哎呀，老张，行啊你，这都是您做的。啊，都是我做的。哎呦，我真没看出来，我跟你说，不是我夸你，嗯，这么好厨艺的男同志啊，真是少见，这色泽看着都好吃。 我跟您说啊，这个食入口，口连心，食物美了，心里才能美。哎，要不怎么说中国的饮食它是文化呢？您说的真好，真有文化呀！哎，我班门弄斧了吧？我不，这不合适，不合适啊！说的真的好。哎，来吧，美食、美女、美酒。 不是我叫您美女没事吧？哎呦，老张，您叫我美女，我这心里是高兴的。哎，可我这年龄可不允许再叫美女了。我跟您说啊，这美和年龄没关系，来吧。哎，不，我不喝酒，我真的一点都不喝。这是红酒，我跟您说啊，红酒对人特别好，第一软化血管，然后还美容，女人一定得喝红酒。我给您少来一点。哎，少来少来少来。哎呀。 您知道的可真多呀！哎，我呀没别的，就是爱好广泛。你看我平时什么舞文弄墨呀，练练字儿什么的，听个京剧是吧？然后品茶、喝酒，啊，他练保健。对，这你看见了是吧？我看见了。最近呢，又添了一项。 跟您学跳舞，不敢当，不敢当啊！这个，我呀，其实也没别的，就是一个人瞎打发时间。老张，问句不该问的，您这么好的房子，就您一个人啊？嗨，我儿子住那屋，没在，可能是出去搞对象去了吧。我呀，前几年就丧偶。哦，丧偶。 那我是谁呀？你活见鬼了！哎，你坐下，我不打扰你们，我来取点东西，马上就走。老张，这位是？你街坊啊，对，我是他街坊，都街坊几十年了。哎呀。 你眼光真好，老张这人呐又老实又诚实，从来不弄虚作假。你可真有眼光。不是大姐，那个我们正，我们俩之间真的没什么。什么是没什么呀？说实话，都这岁数还有什么可害臊的？哎呀，你们俩呀追求幸福，谈情说爱，很正常的事儿嘛，没什么可不好意思的。 哎呀，只是啊，我们老张呢，从来没带过女人回来，这点我保证。您是头一位。有完没完？有完没完呀你？哟，你看看，他呀，这还嫌我当电灯泡了。我走，你们吃。妹妹，我有个事儿，不跟你说，我对不住你。今儿哪都好，就一毛病。 不能喝酒，一喝酒啊，哎呦，就把自己当西门大官人了。逮着哪个女的就抱着人家管人叫金莲呢，你可不能让他出去，死抓着他，他一出门吧，让人当老流氓。哎，不是你诚心的，你诚心的你。我跟您说实话。 这是我前妻，哎，但是有一点啊，我们俩早就把手续办好了，虽然都住这了，但是一点事儿都没有，是不？
我说话您听见了吗？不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那个谁都不是，不知道谁跟谁穿一条裤子，人心隔肚皮呢啊！没关系。这就是你的贤良淑德呀？你就搅和吧你。我说那个押金和医疗费你交的，一共多少钱？35400，三天的押金，我怕交晚了。每天我都怕耽误下有单。谢谢杨总。你们这厂里的两口子还真有意思，这夫妻之间的钱还分得一清二楚，说话还客客气气的，比外人还生啊。吃饭。是啊，农村那边的人没有血缘关系，可这园里透着近，而城里的人呢，同在一个屋檐下，心却八丈远。嫂子，你说的这话我就听不明白什么意思了。你嫂子那意思就是一家人要赤裸裸的心贴心，明白了吧？就赶明儿我到医院心外科做一手术，把心拿出来，然后再镶一链挂脖子上，啊，让你时刻都看得见，行不行？那就不必了，只要你不让我看见那些医疗之外的人和事就行了。你又在说出征？我可没这么说啊，那是你自己说的。不过出征这人，从我见到他到现在，他的确太多事情让我意料之外了。什么意料之外的？今天我着急要去医院，他说他有朋友在医院，我让他陪我去。他跟我解释过了，他还跟我解释香水的事。高寒，我真的不懂你，你是真不懂女人心呢，还是不懂装懂呢？你干嘛特意让他来跟我解释那香水的事儿？你知道我当时有多尴尬吗？我觉得我像那种特别小心眼的醋罐子似的。不过嫂子，你这个样子还真挺像吃醋了的。我觉得没必要呀，初生姐姐她人挺好的，她今天还给我们打抱不平了呢。嗯，今天怎么了？就是那个包工头耍无赖的时候，初生姐姐立刻冲到他面前，那包工头一把将他推开。更厉害的就是我哥，我哥他一下子把包工头摁在了墙角，让他赶紧给初生姐姐道歉。你为了出征跟人打架了？差一点儿，那个包工头他吓坏了，赶紧道了歉，要不然我哥肯定把他脸打坏。你吃饭。高寒，你太让我感到意外了。是我有说错哪句话了吗？你不是说错了，是说多了。肖玲珑，我告诉你，我不管你选择谁，但这个孩子必须是在一个幸福、稳定、靠谱的家庭里长大的孩子。这什么跟什么呀？你晚上不是约了人吃饭吗？怎么吃出这感悟来了？别提那吃饭，简直是添堵啊！哎，玲珑，你见没见过张凯明的父母啊？见过呀，他们对我还挺好的。我是说，他们两个之间感情怎么样？感情，他们挺恩爱的。你跟张凯明说说，我要尽快见他的父母。双方老人见个面，把很多事儿摆在桌面上说说，这是为了你们好。妈，这怎么说风就是雨的呀？我怎么说风就是雨了啊？这结婚呢？不光是你们两个人的事儿，这是两家人在 PK 呀！啊，你说这成长在不同环境、不同家庭的两个人凑到一起去过日子，那难免会磕磕绊绊。我必须见到他的父母，才能对张凯明有个整体的判断。要不然，我怎么放心你去跟他谈婚论嫁？
怎么着，又想找狐狸精跳舞去啊？你这人啊，你说你讲理不讲理啊？啊！你昨儿把人给气跑了，我今儿不得找人解释解释去啊？再说了，人家知书达理啊，就是一教我跳舞的老师，你别老狐狸精狐狸精的。爸，说谁狐狸精了你？你先别管这个，你先告诉我，你那香水在哪儿呢？屋里头。是的啊。嘿，德行，香水呢？我跟你说，他这些天老在家里扭扭哒扭扭哒的，那就是那狐狸精在公园叫他跳舞呢。哎，妈，我说这就是您的不是了，你们早就离婚了啊！爸爱干嘛干嘛，你管不着。我当然管得着，啊！你想想，他让这人进来有好啊？那房本来啊有一半他的，一半是我的，我们离了婚呢，可是财产还连着你。那都是你的东西，那要是再来一人让别人占了，你说我不着急啊？我觉得呀，你的想法也太超前了。超什么前？一点都不超前。东西要给人家，也不能给那狐狸精。反正这事儿就不行，动我儿子的，我儿子就吃亏大了。妈，我真没惦记这事儿。你们要是各自找到各自的夕阳红啊，我高兴都来不及。我接电话。淑珍啊。哎，你说，我们高总刚好今天有时间，想约你来公司谈谈，你要不赶紧过来一下吧？行啊，好，好，好，我马上过去啊。好，好，再见。妈，我先走了。哎呀，你就让着点我爸啊！你要是把他气出病来了，还得您伺候啊。还伺候？瞧瞧，我儿子觉悟就是高，比你强。我不管，你要真跟那狐狸精好的话，你就先写遗嘱，啊，把财产全留给儿子，我看他跟不跟你好。哼。行啊。那我写你也得写，这样公平。耶，我怎么不能写呀？两袖清风，一身正气，你知道怎么写吧？那你想好了，是写草书还是写隶书？哎，你什么呀你？你欺负我没文化是吧？先生你好。哎，有什么事能帮你吗？我找出征小姐。请等一下。啊，谢谢。淑珍，有人找你。张律师。哎，杨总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是来见一个我当事人的。啊，海明，杨总。淑珍。是淑珍吗？啊，不不不，是高总。高总啊，我们还挺有缘的。哦，对了，您太太呢？还做过我的证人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我听我太太说过，你是一个精于诡辩的律师。您这是对我的褒奖吗？当然。谢谢。这么说，你们俩还挺有缘分的。他未婚妻是您叔叔的护师，如果他做了您的律师，也算是近水楼台了。确实有缘分。张律师，哎，我想听听你对这个案子的一些看法。我认为这个案子呢，并不复杂，但非常难缠。我作为律师，我不能承诺100%的胜率，但我能保证，我会竭尽全力。说实话，在见你之前，我也做了一些相应咨询。这个案子不是难缠，是很难打。我在来之前呢，对这个案子，还有对我自己的能力做了一些评估，我觉得我有信心。你干这行多长时间了？其实我是前年才大学毕业的。我毕业之后呢，就进入了正亚律师事务所，实习也就一年的时间。我是刚刚拿到律师的资质。那我凭什么相信你的能力呢？凭我刚出道的冲劲儿啊，还有我想通过这个案子名利双收的欲望。我作为律师，我想得很清楚，所耗费的精力远远大于代理费。可是我要赌。我要赌他在社会上的影响力，我要让更多人知道张凯明的名字，这就是我的目的。而我的欲望，就是我的原动力。说实话，到现在我依然不知道我能不能相信你的能力，但是我欣赏你这种赤裸裸的坦诚。我认为这是我们合作的前提。哎，杨总。你好，杨总。小婷，正好张律师在这儿，我们一起聊聊我表叔的案子。坐。
好，谢谢。楚征，非常感谢你介绍张律师给我们认识，可是我觉得这是我们的家事，你可以出去吗？那你们慢慢聊。我不希望打这个官司，高寒，你不觉得打这个官司需要花去很多精力、财力、物力吗？我希望你能把精力放在秀场上，把钱用在医院里。我不同意你这种想法。如果都像你这么想的话，那就没有是非黑白了。杨总，我理解你的感受，但我个人认为，像这种牵扯到责任事故赔偿的案子，应该交给法庭一锤定音，才能解决根本的问题。可现在的问题是我们夫妻还没有一锤定音要打这个官司。哦，那对不起。那这样吧，等你们商量好了，然后再通知我。高总，我先走了。张律师，留步。我现在就可以告诉你我的决定，这官司我打定了。坐下，我们慢慢谈。高总他跟我强调，一定要打这个官司。这不仅仅是工伤赔偿的问题，他已经牵扯到了劳务关系和责任归属漏洞赔偿的问题。请示我之前已经有决定了吧？是的，我已经答应别人了。机会是给有准备的人的。您同意了。不过我要提醒你，这类型的案件可以让律师大出风头，但同时有很大的风险。我不同意。他仅仅是一个刚入门的新人，之前的地产案子已经够他忙的了。我认为这个案子还是交给有经验的律师来做比较好。老董，你我都是从新人过来的，我们应该多给他们点机会嘛。而且我相信他可以做好。董老师，我明白您的担忧，可是我非常有信心。你有信心没有问题啊，可是这个案子的社会关注度大家都很清楚，一旦他打得不漂亮，代价是什么？代价是我们整个律师事务所的声誉。那好，我现在就承诺，如果打不好，我离开事务所。好，我等着给你庆功或者送行，一言为定。我觉得你这个决定太冲动了，这毕竟是打官司。我当然知道是打官司。行了，别跟我吵了，你从公司吵到家，你说着不累，我听着都累。我没有跟你吵，我在跟你讲道理。这种事情很平常，每天都会有人受伤。你好说好商量，跟人谈个赔偿就算了，你何必要弄得这么复杂呢？什么叫复杂呢？我舒叉把命搭上，交给法律才是最讲道理的。行了，那你收的医药费我来出行吗？瑞和和你的前途都在这次秀场上，我宁愿花钱消灾，也不愿意把你的精力和时间全浪费在官司上。花钱消灾，你到底哪伙的？你是我老婆，你还是包工头啊？哥，嫂子，你们怎么那么早就回来了？我把我爹和你的脏衣服都洗了，我这就晾上给你们做饭去。你把你爹的衣服带回来洗了？对呀，医院里洗的都是病人的衣服，不干净，所以我就带回来洗了。你用家里的洗衣机洗的吗？我爹跟你的内衣我都是用手洗的。你用这个盆洗的？是呀。这是我洗内衣裤的盆。我知道，所以我爹跟你的内衣我都是用这盆洗的。小芳，你别洗了。我不洗你们穿什么呀？高寒有很多的内衣裤，我现在就给你拿去，旧的不用再洗了。那我洗的这些怎么办？全部都扔掉，连同这个盆一块给我扔掉。嫂子，你这是干嘛呀？这些都是我辛辛苦苦洗的。你干嘛呀，小婷？我又怎么了？医院那么脏，那么多细菌，他竟然把衣服拿回家里来洗。他要住在我这儿，
就必须要学会尊重我的生活习惯。我不想他把我的家变成他的农村。农村怎么了？我跟他也是在农村长大的，这里也是我哥的家。你哥只不过是小的时候在你们家吃了几顿饭而已，难道你想在我家吃一辈子的白饭吗？杨小天，你闹腾够没？啊！明天我去给你买100个盆行。我说的不是盆，我说的是你表叔的衣服脏。够了！你说的话不比那个衣服干净多少？我告诉你，我表叔和小芳，我有义务照顾他们一辈子，听清楚没有？你要是认，就要相互尊重；要不认，那么咱们也走司法程序。哥，你妈给咱们出了一个大难题。我知道，可我又有什么办法？你总不能让他们永远不见面吧？可他们现在水火不容，怎么见面？那你说怎么办啊？我妈也不知道受了什么刺激，认准了父母感情影响子女性格这里，她非要见到你爸妈才能罢休。要不这样，你回去先拖一两天时间，我呢想办法去说服他们，只要他们能坐下来不翻脸，我就有办法解决问题。真的？相信律师的口才好吗？嗯，我相信你。姐姐每次听你说话的时候，都觉得幸福极了。什么？你要给我讲故事啊？姐姐啊，我现在在一个非常美丽、非常漂亮的地方，眼前就能看到大海，一抬头呢就能看到满天的星星。高总，没关系。喂，弟，你先睡觉好吗？啊，高总，您怎么？这么晚了还回公司啊？你这么晚了怎么还不回家？不好意思，我是给我弟弟打电话的。哦。他是重度自闭症，而且他只愿意和我说话，所以我们约好了每周三通话。我想着用公司的电话打能省点钱，我保证绝对不会有下次了。没关系，我很高兴。公司的电话不仅是用来谈业务，还可以传递这么温暖的亲情，可以继续。不用了，他现在已经睡了。高总，您还好吗？不好，不过待一会儿就好了。情绪不好，多是脑垂体分泌异常。我倒有一个办法，你可以试着。深呼吸，然后唱歌。唱歌？唱什么歌？随便什么，但一定要专注的唱，把所有不好的情绪啊都喷出去。这个你一定要相信我，因为发泄不良情绪我有经验。好，谢谢。我独自走过你身旁，我独自走过你身旁，并没有话要对你讲。
我不敢抬头看着你，哦，姑娘，你问我要去向何方，我指着那爱的方向，你的惊奇像是给我，哦，怎样？你说我身上最坚强，我说你身上最善良，我不知不觉一根花儿，我一样。你说我身上最坚强，我说你身上最善良，你说我身上最坚强，我说你身上最善良。你带我走进你的花房，却忘记了我。对不起高总，我以为你在说话就直接进来了。不是说话，是说唱。唱歌。专注，很专注的唱，你告诉我的。咖啡能缓解不良情绪是你告诉我的。谢谢。现在感觉怎么样？全都喷出去了。请坐。哦，刚才我听你说你弟弟有自闭症。我家在浙江农村啊，我爸一直他想要一个男孩，所以我妈在年龄很大的时候怀了我弟弟。我弟弟3岁的时候确诊为重度自闭症，后来我爸就抛弃了我们，跟着另外一个女人跑了。可我妈还一直坚持供我上大学，而且坚持一定要让我留在大城市，因为她说我就是他们的希望和依靠。我看你每天都那么开心，我还以为你的家……我必须开心啊！因为在我还没有能力去改变家人还有自己的境遇之前，我只能用自己的开心去带给他们希望。有时候我就觉得，无论遇到什么事情，也许只要笑一笑，一切都能过去。没错，你笑起来就很开心。当然，笑起来肯定很开心嘛，开心了才会笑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说，你笑起来，我很开心。就像我弟弟一样，每次我给他打电话的时候，我听见电话那头他在笑，我都觉得自己特别幸福。你是把我当你弟弟了？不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其实，我也不知道。母性泛滥。虽然我不知道你遇到什么难过的事情，但也许是因为我有一个生病的弟弟，所以我认为至少我们现在身体健康，至少我们能做着自己喜欢做的事情，而且能享受到亲人的爱，为什么要把时间浪费在焦躁上呢？没错，有时候我们争分夺秒地奔着所谓的事业、名利去，其实浪费掉的却是快乐和幸福。爸妈，跟你们商量点事儿。接。妈，我还没说我什么事儿呢。那还用说吗？你能有什么事儿啊？不就结婚吗？我同意啊。你瞧他这人啊，这前两天还说男人怎么着得
先立业后成家，这么一会儿就改主意了。我还不知道你那点花花肠呢，啊？你不是就想把这狐狸精带回家来吗？哦，你要是一进门了以后，我告诉你，那么儿子财产就受到威胁，我就不能让你这么办，就得马上让他们结婚。这人啊，就是往我身上泼脏水。我什么时候说过这话？哎，你证明我什么时候说过这话？还用说吗？一天到晚你搂着那狐狸精眉来眼去的，儿子还没接呢，你这接了，你就等那第二春呢。不是你这……哎，好了好了好了，你们能不能把个人恩怨放一放啊？好好听我说。听着听。不是说结婚的事儿啊，是玲珑他妈想见你们。这有什么呀？见就见呗。啊，老你呀、啊。有妈在，什么样的丈母娘也能摆得平。瞧你这话，什么叫摆平啊？人家意思是啊，这个两家人坐在一块儿商量商量这俩孩子的事儿。哎，要不甭带他去，甭带你去，你算什么呀？带你去，不是这样。哎，好好好好好了，妈妈妈呀，哎呀，你们又来了，我就一个要求，希望你们俩呢，扮成一对恩爱的夫妻，甜甜蜜蜜的走在一起啊。跟他呀。爱夫妻，啊呸！不可能。你不可能，那我这婚事就吹了。哎，那不这样，我找他谈谈。没有商量的余地啊！您看着办，我后半辈子的幸福全握在您手上了。按说这事儿吧，只要你妈没意见，我没事。我爸表态了，妈。那就说定了啊，你们千万别把这个戏给演砸了啊！那，你放心，我演技好着呢。他演技是好着呢，你演技不好，怎么把这狐狸精勾家了呀？不是，你看他怎么又……哎，老张，老张，老张，给我一个面子好吗？妈，最后声明啊，三不原则：不掐架，不露馅儿，不谈狐狸精。就走司法程序呢？别在意啊。我跟他说话也有不对的地方，可是最近乱七八糟的事情太多了，我真的很焦躁。是，我也是。所以啊，我们得想办法改变，不能让这种糟糕的情绪把我们俩人变成两只斗鸡，是不是？改变？怎么改变？我跟你说，情绪恶劣的时候，往往是因为脑垂体失常。放松，试着深呼吸，然后可以唱歌，大声的唱，专注的唱，把所有糟糕的东西全部都喷出去。您刚才去哪儿了？谁教你这么不着调的办法？我去公司碰见初生了，他教我这招虽然有点二，但是我觉得管用，真的可以试试。不行，咱俩一……你现在连自己的情绪都要交给初生处理了，包工头不给钱，他替你出头，你就替他打架。你要走司法程序，他给你介绍个律师，你就这么接着。你不高兴了，你去找他，
他让你高兴，可是我呢？你知不知道，我的情绪越来越糟糕。我突然觉得，我告诉你这些，我真二。行，那我们谈话到此为止。你刚才不是说要把自己不好的情绪全都喷出去吗？现在家里家外，所有的一切都让别的女人来控制着。我是你的妻子，你有没有照顾过我的感受？那你要这么说，那我告诉你，在医院跟工头对峙，站在我身边，帮我找律师处理麻烦的人应该是你。关心和照顾我表叔的人也应该是你。可现在全都是别的女人做了，那你想过我心里的感受吗？高寒，我替你想的还少吗？没错，你说的真对，你就是不该想的想的太多了。停，好了，咱俩这一天从官司吵到盆儿，又从盆儿吵到出征。如果你嫌弃小芳，明天我就到外面给她租房子去。如果你看出征不顺眼，那明天我就把她开了。只要咱们俩日子能过得消停点，我干什么都行。好吗？我在网上刚刚订了一台小的洗衣机，专门给你表叔洗衣服用。张律师发来的律师函，在公司的页面上我已经看了，应该没有什么问题。你想怎么样就怎么样吧，日子总得过下去。总得有一个人妥协，有一个人顺心，不是吗？妈，挣了没？还有点麦，还有点麦，上来吧。嗯，好了。妈，您看看咱们这一家子啊，多温馨呐！啊，哎，对了，我问你呢，我爸年轻的时候是不是挺帅的？他帅，我还漂亮呢。我告诉你，我们厂里啊，那我是一枝花。哎呀，没一个连有半个连人追我。嘿，我走眼了，看上他了。哎，对了，他年轻的时候有人追他吗？嘿，我跟你说，还真有一人哎。就我们这食堂啊，有一东北胖妞，哎呦，喜欢你爸爸。你知道那个年代吃点肉多难呢？每次到蒸包子的时候，哎，给你爸准备点大包子。然后呢？然后你爸呢就带来给我吃，哎一咬，顺着手这么流油啊，香啊！哎呀，您看看我爸对您多好啊！当时啊，你们情感多深啊！哎呀，那时候也是，什么都听我的，从来也不跟我吵。现在我爸也听你的呀，只要您的脾气啊稍微缓和一点啊，那现在也不至于闹成离婚嘛，对吗？你个臭小子，你往里绕我。没有，你放心吧，今天说什么我也不跟你爸吵。嗯，哎哎，我说，一会儿我穿这个怎么样？这个，哎呦，我觉得特别好，特别帅，真的啊。回来，不能穿这身，显老。你还没年轻过，不是这怎么了？这黑的庄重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我觉得挺好的。切，好什么呀？第一次跟人见面，穿黑的干嘛？丧偶啊？哎，你这人没劲。哎，好了，三不原则啊。
玲珑啊，妈总觉得这儿有点不对劲儿啊。哎呀，有什么不对劲儿的？都快到了，走吧，妈。真的，真的，玲珑。哎呀，妈，我都不紧张，你紧张什么呀？妈跟你说，阿姨，玲珑，开明。哎呀，是大姨。狐狸精。两颗心。